经盖先请起来，然后经本翻到第32页的忏文。今天呢是农历的9月14号啊，在前面两旁的菩萨可以往中间啊，面对中间来啊，就转脸向中间。我们是提早啊，为纪念农历的9月19，也就是观音菩萨的出家纪念日，那么特别呢来起见啊观音法会，礼拜啊观音菩萨法门的这个大悲忏仪啊。每一次呢啊都是借着啊我们虔诚的啊在礼佛、念佛、持咒啊，那么靠着啊，就是依赖着大悲咒的这个神力加持，然后向观世音菩萨虔诚忏悔，因为这个忏悔的力量，所以我们可以更加的在向前，在精进啊。忏悔啊，就好像放下身上的重担啊，身上背负的重担呢、减轻了、就用忏悔。忏除过去所造的恶业啊，这就好像啊，衣服脏了要洗干净才能再穿啊，身体污垢累积了也要刷洗干净啊，然后啊才可以啊得到健康，得到自在啊。忏悔呢，实在讲啊，它是我们内心里头啊，实在说它叫做破坏的力量，它要破坏掉。就是忏除嘛，叫去除啊，是破坏啊，破坏内心里头已经累积啊这种久远的这些尘垢啊，过去的啊所造的所起的这些贪嗔痴的这些啊意念啊，所以说忏悔啊，你要破坏一样东西，你不拿出力量来啊，你是没有办法去破坏。过去所造的恶业，因为破坏了过去所造的恶业，然后可以还我们一个清净的本性，我们才可以再借由我们听闻熏修的佛法清净的善法，然后再建设。所以内心的修行它必须要经过的两个这个过程，一个是破坏，一个是再建设啊。如果没有真心的去对过去所造的恶业进行一种很勇猛的摧毁破坏啊，只是带着累世以来的习气啊，这些污垢啊，然后一直祈求啊，增加我的福德啊，让我更加用功等等啊，你等于是背负着重担然后再修行，这样子呢障碍是存在的。所以呢每一次不管我们所有的忏法，今天我们当然借助着观音菩萨出家纪念日起见礼拜大悲忏法会，那借助礼拜大悲忏我们要起一种忏悔的力量，但是忏悔的力量是针对什么去忏悔呢？如果自己过去到底是哪里起的这种会障碍我们解脱或者说是带着我们顺着轮回的路在走，到底过去是什么样的心，什么样的业带着我们这样在造业在轮回，如果我们不清楚的话，你说要忏悔从何忏起啊？如果忏悔啊只是嘴上一直忏悔啊，这个心念没有明白，实在说可惜，可惜这一生为人，这一生又可以亲近善法听闻佛法的人错过此生，再到来世，来世这个世间上还有没有正法，还有没有因缘得遇善法，谁都不敢保证，只有就是把握当下珍惜每一个你有因缘学习，有因缘你能明白然后再精进
往正确的方向去精进的珍惜这样的因缘啊，那么让自己就是真心的明白啊，也很真心的要去朝着这个新的这两个过程，对过去的恶业要进行破坏啊，对未来的善业我们要进行建设啊。所以在大悲忏文之中其实我请各位翻开到第32页啊，32页啊，就在教导我们啊，这段小字啊，各位看这个小字的部分啊，说你在礼拜的时候啊，那么礼拜的同时，内心啊要起什么样的观想，就你的观念，你要提起什么样的意念啊？注意看那几行小字啊。不要以为说我们在这个礼忏的时候啊，没有念出来就不是重点啊。实际上，它因为不是用念的，它是要你心里头去明白啊。所以有时候法会啊，会鼓励各位早一点来啊。你早一点来，对于忏文里头不会唱到啊，但是呢，它又附注在里面的这些小字啊，你要先看过啊。到法会之中呢。即使时间有限就在那么短暂你这眼睛一扫过，内心里头你都知道要就运作，就要运起什么样的，提起什么样的意念因为担心大家对这些小字就忽略过了所以利用这一点讲话的时间带大家再看一下在这一段这个忏文里头说，普为世恩三友，法界众生悉愿断除三障，归命忏悔。就这段文那个后面接着的小字这段文的意思说我们大悲忏呢，它是属于大乘忏法所以当我们在礼拜的时候呢你就不是只有针对个人为自己在忏悔。它既然是属于观音菩萨的法门，是大乘，是菩萨的这种忏法所以当你在礼拜的时候呢其实除了为自己，也为自己的父母师长为自己有因有缘的众生，带着他们心里头愿意为他们就一起所以这段文说普为我们除了为自己，还要为世恩三友，法界众生世恩讲的是过去到现在来生生世世跟我们的轮回，跟我们的生命能够产生，能够生存就是关系很密切的是这四个对象世恩、父母恩、众生恩，然后国家恩、三宝恩这个是跟对于我们每一起的生命来到这个世间上都会有很紧密的关联性，所以我们为他们三友三友讲的是生命轮回可能出现的地方，一般也称为三界欲界、色界、无色界，这个都还是还没有到完全解脱以前生命可能出现的状态，可能出现的地方叫世恩三友，法界众生法界当然普遍指的是十法界十法界按照它的层次，生命的这个层次呢分有十种层次那么从一般来讲再分两大类，这个十法界分成四圣到六凡从佛菩萨声闻缘觉然后到天人欧修罗地狱畜生恶鬼像这样子十种层次，也就是说依据大乘忏法，我们为一切众生在这里这个礼拜愿希望什么呢，就希愿断除三障我们完全的发起的这份心愿是不打折扣的，全心全意指望可以断除三障这个三障一般我们在回向文的时候也会提到这愿消三障诸烦恼这个三障指的有哪三方面会障碍我们走觉悟这条路呢第一叫烦恼障烦恼障当然不出贪嗔痴
第二类呢叫业障，业啊造作行为啊，行为这个业呢也不出身口意这三方面啊。那第三呢叫我们叫意熟障，就是果报，果报的这个会障碍我们的，当然是恶的果报咯啊。意熟啊，意呢异类啊，同意那个意不一样那个意啊，意啊，熟成熟的熟啊，就是说你从不同的起烦恼啊，造业啊，不同的这些因啊，然后要成熟的那一些果报叫意熟障啊，就是由烦恼造业然后产生的这个三恶道的果报啊，障碍修行啊，这个叫意熟障啊。这个三障啊，说我们完全的自己要很清醒，清醒的、清晰的，就是要断除啊。我这样子讲啊，其实，今天在这里跟大家讲话，这个心里头感觉特别的深刻啊。各位也许不知道原因啊，我简单讲一下啊。我的母亲啊，在上个月经历了一番生死。我刚好呢就是从梁皇法会完之后啊，我就跟大家告假了啊，回山参加徒众讲习会啊，之后我留下来啊，因为我的母亲呢是肺腺癌末期啊，就借这一点点啊，一直到世界大会十月中旬啊，有那么一点时间啊，将近一个月啊，我尽可能的就是陪伴他。他是位老修行出家人哦，那么他住在佛光精舍啊。那从他这个最早的这个病因开始，30多年前，肺部有一个黑点，医生说啊那个有问题啊，他呢就很严格的控制自己的饮食。也很认真修行，所以真的是延寿啊，无病无殃啊，就到了今年啊。今年呢，他去一个道场啊，参加这个结下安居啊，老人家他们几位老友啊，老比丘尼啊，相约啊，都会到一些修律的修戒的道场啊，去结下安居啊。啊，那大概是这个点座啊。厨房的人换了人啊，过去啊这老人家修行嘛，饮食比较清淡，这一次呢大概换个人，几乎餐餐都煮辣的咸的啊，他去申请能不能他不吃这些大众菜，白饭也好白面也好啊，就只要是这么一点就好啊，但是得到的答复说你不随众就是犯戒。没有办法啊，他就用了20多天吐血啊，哎，所以饮食是医药，哎，你弄错了这个身体等于是毒啊啊。好，紧急送医啊，这一路就病发了，就开始多年来的病因啊啊爆发，到九月啊，八九月回到山上去看他的时候，他已经在生死的边缘啊！我看到他好辛苦啊！他的生病呢，给我很多的启发啊！当然第一次见到他，其实我知道他生命不久，我最想、最着急要确认的，西方极乐世界这条路是不是目标明确啊？我又。不知道好不好，直接跟他问啊，啊，我就说，这个身体啊，我说我们到老啊，到病啊，啊，总是要确认啊。我说，我们也会生病啊。我说我每一次生病呢，啊，就很快乐会度过。为什么？我说，因为我有目标，我病为众生病。每一次的病就加强我的慈悲啊，所以我很乐意生病，每一次生病就很开心啊，我又知道众生苦啊，知道苦啊，知道众生苦，
会发菩提心的。所以病啊，说修行常带三分病啊。我说我因为为众生而病，所以我甘之如饴，众生就是免众生苦是我的目标，所以我即使生病啊，不会苦。我就问我的母亲，我说你现在也生病了，你会苦吗？你有目标吗？他好直截了当回答我，当然有目标啊，从以前就是唯一目标，我就是要回西方极乐世界啊。我听得安心一点，我就顺他的话，我就说啊，哦，那你就这个心里头啊，因为他是不太能讲话，一气要上就咳的嘛啊。我说你心里头功夫要很强哦，要念佛念到阿弥陀佛来接你哦。他再回我一句话让我很惊讶啊，他说回极乐世界去是回家啊，回家哪里要父母来带的啊，自己说要回去就回去的哦。好 strong 好强的一句话，回极乐世界就是回家，不必等人来接哦。这个大概是我听到这个净土法门啊，更加强的一句话啊，我很佩服。哎呀，我说你说的有道理，有道理。好，这是我们第一天的谈话重点，在这个方向确认啊。接下来他病得更严重了啊，很辛苦。我如果有空的话啊，我尽量留在他身边啊。晚上有时候白天因为山上活动，晚上就陪着啊，也陪在他身边写稿，继续写。那我看他真的在那个很辛苦的时候我就跟他讲，我说你这个病哈，如果好不了的话，我说就要准备出国了耶啊。他很高兴点头。我说我啊过几天也要出国，我要回加拿大去了，我要整理行李。你要出国，你要整理行李吗？他说，他点头。啊，海清袈裟啊，我说海清袈裟会穿在你身上。你要带什么经本吗？啊，他说那就是《阿弥陀经》还有戒本。啊，我说帮你把常用的念珠，到时候你手上要带哪一串，你自己要讲清楚哦。啊，像这样，他也说。啊，趁你在山上到万寿园去帮我把龛位先看好，不要到时候手忙脚乱的啊。我说那不是放在爸爸的旁边就好吗？啊，不是，我是出家众，我要放在出家众那一边啊，还好啊，有先问你，有先讲清楚啊，不然到时候啊这个违背你的心意就不好。我说我们还有什么要不要一直讲清楚啊？啊，我说包含告别式那张照片用哪一张啊？啊，他说就你们选吧，拿几张来啊？兄弟姐妹选了一张啊，胖一点笑得很开心的那一张。他说那一张跟现在的不一样哦。啊，我说没有关系，给大家看的嘛。啊，很好，啊一样一样啊，自己确认。只差没有彩排告别式而已啊。但他有说告别式啊要跟大家讲哦，所有来的人看到我的第一句话要说恭喜啊。我说恭喜什么？他说第一恭喜我有头有尾啊。什么是有头有尾啊？啊，那哎，我出家快30年了，我出家以来到我往生，我清清楚楚以出家人的身份往生，这个叫有头有尾哦。这我也是第一次听到啊！啊，原来啊，要修个有头有尾啊，啊，才叫善终啊。然后第二呢，第二啊，我要回极乐世界去了，当然恭喜我了哦。啊，好啊，所以每一个人参加他告别式的啊，一定啊看到遗照啊，一定要讲恭喜恭喜。那么在这个病中我们有些谈话啊，他看我们啊兄弟姐妹几个很伤心
很心疼啊，他就说，我告诉你们，我根本就没病。他是癌症末期扩散啊，癌细胞是扩散到脑、到骨头、血液啊、肾脏哪里都扩散的啊。但是他说，我根本就没病。我很惊讶这句话啊，瞪大眼睛看着他啊，我担心他什么时候不清楚，但不是，他比我们还清楚。他说，我根本就没病，所以呢啊，这个身体啊需要的啊，不是那些药，你们不用再叫我吃药了。这个身体啊需要的是功德啊，你们他说我不晓得过去生跟你们结了什么样好姻缘啊，你们哥哥对我这么好，这么心疼我啊，但是呢，他说现在你们啊，天天来看陪着啊，该看的也看啊，啊，该热闹的也热闹的啊，你们就去忙吧啊，给我多一点时间啊，我要用功啊，诵经啊，多修点功课，多修点功德啊。我就当时就发起，我说啊，如果是要修功德，那不能你一个人修，我们兄弟姐妹啊，八个人呢、啊，一起修啊。大家自己认啊，啊，这个哥哥姐姐他们要认什么，弟弟妹妹要认什么啊？认哪一部经呢、啊？从这个《药师经》《金刚经》《阿弥陀经》《普门品》啊，《地藏经》啊，《水忏》啊，《大悲忏》啊，还有《般若心经》这个、小朋友啊啊，他们不会的，要送《般若心经》啊，像这样子哦，啊，每一个人都发愿108部。啊，回向给母亲啊，就这个呢，我也觉得，提供给大家参考。